那就住这兒啊。行了，你就送到这儿吧，就别跟我上去了啊，要不然不好说呀。那叔叔，我先走了。哎啊，谢谢啊。原来爸爸就住在这儿啊！贺锦熙到底跟他说了些什么呢？你现在想知道吗？你们说些什么其实不重要，反正结果只有一个。说说看呢？你不会让我好过的。哎呀，才几天没见，你进步真的很大，我的好妹妹。作为你的亲姐姐，我是不是应该为你做点什么呀？难道你之前所做的一切还不够吗？你为什么要让爸爸来威胁我？没有什么为什么，没有用的棋子就要尽快清理掉，不然它会成为成功道路上的绊脚石。现在你就是这个绊脚石，但是如果你现在愿意带着妈妈远走高飞，彻底消失，我可以考慮重新放你一马。不可能，我爱西城，不管发生些什么，我都不会再离开他。那如果是顾西城自己不要你了，讨厌你、害怕你怎么办？你为什么要这么逼我呢？是你在逼我。当初我们怎么说的，你不会不记得了吧？现在是你勾引我男人，你还要质问我，你到底要不要脸？除了让我离开顾西城以外，不管你提任何条件，我都会尽力满足你的。你能给我什么呀？你现在拥有的一切都是属于我的。满足我？我现在最想你满足我的就是立刻去死。你能满足我吗？你想让我去死？贺锦熙，我们两个从小就分开了，长大之后第一次见面就开始威胁我，用妈妈的命来威胁我，逼我替你嫁到顾家。我是你妹妹，可是你什么时候顾及过我的感受啊？嫁进顾家之后，你让我做什么，我全都做了。可是结果呢？顾生他不爱你，今天这一切不都是你自己一手造成的吗？苏妍希，我真的是小看你了。你居然可以把这一切说得这么顺理成章。你给我听好了，顾西城他之所以爱你，是因为你叫贺锦熙，而真正的贺锦熙是我。你疯了！站住！既然你这么有自信，那到时候我把那份 DNA 检测报告给顾西城的时候，你应该不会过来求我吧？这些真的是你自己一手策划的？对呀，那又怎么样？这只是刚刚開始而已。而且一開始我就改變主意了。我現在決定，就算你現在願意放棄顧西城，我也不會放過你。賀錦熙，你還有些什麼下三濫的手段，盡管衝我來，但是你不要再傷害我的家人了。從現在開始，我不會再逃避了。安安，进来一下。顾总，
明天早上8點，讓這個名單上的所有人來我的會議室開會。行，我知道了。等等，派人盯住常志成，看看他跟什么人有来往。常副总。哦，知道了。少爷，回来啦！少夫人呢？哦，少夫人她说和朋友出去逛个街，一会儿就回来。出去逛街了？跟谁出去了？这个我还真不知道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哎，少夫人，你回来啦？哟，回来了。你今天怎么回来这么早啊？我回来早就是为了陪你啊。你干嘛去了？怎么看起来那么累啊？今天确实挺累的。有些人还自称自己是宅女，但是只要我不在家，她就自己偷偷出去玩。是不是你啊？好，今天真的累，真的累。闹得好不好？那累了上去早点休息吧。好，上楼歇着吧。喂。喂。我让你做的事情做得怎么样了？好。另一件事呢？常副总确实在此前有跟几个部门部长接触过，其他的没什么发现。果然被我猜中了。另一件事呢？按照顾总的吩咐，我已经安排下去了，明天都可以准时参加会議。好，按照原計劃進行。怎麼了？不是說累了嗎？怎麼不去休息啊？其實我最近都有一件事情想和你說。我就知道你有事要跟我說。什麼事兒？說吧。我家裡最近出了一些事情，需要一筆錢。可是我沒有錢呀？我還以為多大的事兒呢。多少錢？跟我說，我給你。100萬。